好的，接下来我们来看下面32、30、34，这个也是对主题的，这是它的第4次变奏了啊。这个地方呢就一定要加上扫了。那么这个扫弦呢，我们在真功夫里面也跟大家讲过，在摇指特训营里面也跟大家讲过。现在我们再来跟大家再复习一下啊，就是我们在劈托的基础上去加一个扫，这个扫用的是你的中指、明指，瞬间的往你的手心方向来扫，而这个瞬间你和你的这个劈是一起出来的，看明白吗？谱面上的记谱虽然是这样子，但其实它会第一个音啊，它会出现这个拉和这个拉。看，我再慢一点，就是你的扫和这个拉基本是同时出来的。掐稳你的，用食指掐稳你的大指，然后你的中指和明指瞬间的爆发，闪电式的扫了之后迅速回到原位，扫了之后迅速回到。